贺啊哈，这个如果是按照宪哥这样分析哈，也不意外哦，川普大概就是这样子的操作，生意人嘛，生意人嘛，掐住你的脖子，跟台湾某些这个手段一样，我抽你银根，哎，听不听话？不听话，我抽你银根哦，哎，好好好，是是，不要抽，不要抽，反正我听话，我听话，好，大概是这样子的概念了哈。但是哈，我们要说的是，美国其实吹很久了，当然你说选情告急，在这个大选前五个多月的时间，逼得台积电去有机可循。可是刚刚宪哥讲到一点哦，来，这我们需要共鸣哈，这是水果日报讲的哈，水果日报出有一个新闻哈，就说是被迫选边吗？哦，这个中时电子报又发布了哈，说这个今天到美国设厂哈，是不是幕后牵线的人是蔡总统呢？哦，独家内幕。哦，独家内幕。当然，我们要先说哈，这个总统府有发了声明稿出来了哈，说总统乐观其成，但不会介入这样子台积电到美国去设厂的事情。哈，这完全是产业自主，让他们自行决定。那甚至之前传出说，在5月13号，有没有11号到14号到15号嘛，决定嘛，在13号的时候呢，哎，好像有这个业者呢进到了总统府里面，这个密谈啦、协商啦，然后13号出来，15号。就决定好啦，去美国好了。那这件事情，总统府也有告诉我们说，从来没有发生过。说当天蔡总统没有这个行程，那不晓得其他人有没有啊？就是蔡总统没有这个行程，好，所以总统介入幕后牵线的是蔡总统，这个消息是被总统府给否认的，好，是被总统给否认的。这个我们要先说。但你回过头来想嘛，如果没有台湾政府的不论是劝说、促成、力推，甚至有一点点的强迫，台积电也不见得要走嘛。当然要去啊，也不见得要去嘛。他非去不可。真的吗？本来就是啊，你说来，你这个太高估台积电的自主性了。真的假的？台积电的股权有78%是外资，哎，对，是花旗银行，然后摩根都在里面，大通也在里面，所以没有政府在后面帮忙，他也是得去。台积电上次去南京投资，政府挡得住啊？后来不是放行了？所以中国19%，美国59%。那你说19%拉得动台积电，59%会拉不动台积电？这是什么逻辑呢？所以台积电去纯粹是商业考量。它2024它月产能是20000片，军方的晶片不可能那么多片嘛，月产能呢，所以它一定主要还有大通，那个高通啊、苹果啦，都要用的。而且我跟你讲，这个是第一波而已啦，还会有第二波？难道你只做晶片封装，要还要回来台湾啊？现在大家就是担心这件事情啊，不可能嘛，封装到时候去国外封装吗？你如果为了安全的考量，担心说台积电的晶片可能外泄或出不来，比如说疫情啊或者两岸冲突了，那怎么可能你只在我这边制造啊，封装又回去台湾封装，那就变成一条边全部过去了。当然是这样嘛，所以我跟你讲，这是联动的啦。所以这对台积电是好处，是好事。对台积电不一定是坏事，所以今天股票涨啊，可是台湾一定是利空啦。所以对台积电可能不一定是坏事，也许有好处，但对台湾来说不好。台积电的股东有78%是外资嘛？我不是跟你讲，所以对台积电的股东不一定是坏事了。那我跟你讲啊，你刚刚讲到美国人的雇佣，对不对？我也有问一些研究半导体的朋友了，他说他承诺在美国雇佣1600人，对，所以初期包括建厂跟去那边教导啊，台积电大概要过去2000人，对。所以事实上是台积电的人还要到美国去住，哎，那美国到时候搞不好还立即给绿卡嘞，那有没有诱因？当然有诱因了，怎么会没诱因？然后这些人就住在美国，搞不好就不回台湾，就变美国人了。是啊，然后在那边消费啊，然后就常住了。所以这是经济的损失，是高科技人才的流失，一定是嘛。所以我说，我讲这只是第一波而已啦。你说啊，亚利桑那那个地方只会有两万片，不可能啦。我跟你讲，美国布局是不很远的啦。他就认为说，两岸这个冲突，美国真的挡得住吗？那他如果预期，因为他这个计划是2021到2029哦。那如果2021到2029，他认为两岸冲突是必然发生，那你美国要不要处理台积电？我们从这个角度来看，这样。可是我这样打岔，因为你按照你这样推理的话，等于是台湾的产业跟人才就外流到美国去了，本来就是这样啊。那这个那蔡英文流失啊，我们还乐观其成。我就跟你讲，我们并没有主动啊。对，那蔡英文不，他也是受到压力啊。美国就是给他，美国是给台积电跟台湾政府压力啊。重点当然是这样，但是蔡总统的态度不能乐观其成，不是压力啦，不是。那我跟你讲啊。上次台积电他也是受到大陆的压力嘛，他说华为你要就近服务，你要提供晶片，对不对？
那我们也是不甘弯 啊可是我们后来我们也没有口出恶言啊，说台积电你卖起了嘛，没啊，最后还是交给公司做决定嘛，所以我是觉得这个事情哦，真的不要高估台积电能不能做决策。我跟你讲啊，大陆那个是16纳米啊，这个是5纳米，是5纳米，对，5纳米为什么那么贵？上次那个投资只有30亿美金哦，这次是120亿哦，因为它要用光刻机，对，就是 EUV 嘛，对，哦，那个哈，光刻机，你以为美国不能阻挡你买吗？他中国就买不到啊。所以如果说好，我们假设了，我是说美国他可以用的筹码，其实你不要太低估了。比如说台积电未来要做5纳米以上的，包括3纳米，包括2纳米，那他一定要用光刻机。那没有做台积电，因为这样所以去成为那个 ASML 的股东啊，可是你也是占零头而已嘛。美国还是大股东啊。那美国可不可以去阻止说，哎，美他不能美国设厂，不准卖，你 EUV 也给他挡一下。我觉得这样讲的话是要假设，美国政府跟美国的大公司的看法是完全一致的。啊，美国没有制造能力。我并不认为这个样子。美国的这些 Morgan Stanley 也好，这些大银行去投资台积电是为了赚钱。对对对。他们的观点也跟川普政府未必是一致的，这里面很多还是反川普的。对于他们来讲，他们不会去管这个台积电。你在台湾投资，继续投资赚钱，让我可以分到更多钱，这是这个美国大公司的考量。他才不会替你想美国的国家安全的问题呢。所以，而且台积电到了美国去，你有听过美国台积电的美国的大股东们出来讲话，说希望台积电去美国投资吗？没有嘛，因为他们知道台积电不方便。到美国投资不会让台积电的获利增加，不会嘛？那这个等于是他们的钱变得更少嘛？他们怎么会愿意呢？所以这样的讲法，我认为你有可能运不出去啊。但是我觉得很重要一件事，这是川普政府的压迫了，因为这符合他反中共的战略嘛。民进党政府也是被迫配合演出。民进党政府因为没有办法承受美国政府的压力。所以他即使心不甘情不愿，也要告诉台积电你就走吧，啊，就像曾亮刚讲的，像何帆一样嘛，我就把你送去我老公河帆，对不对？所以他在休息的时候讲的一样，对，我告诉你，我不认为民进党政府会不知道台积电原本可在台湾设厂，你现在到美国去设厂，对台湾来讲就是工作的机会的流失嘛，是嘛？可是这就讲回来。如果马英九，如果国民党执政，大家可以对抗；你民进党执政没有办法对抗的原因，很简单啊，你就觉得说，我希望美国人喜欢我，我希望美国因为喜欢我而支持我，让我可以在国际上更吃得开，有更多的资源可以对抗中共嘛。这个是民进党政府的一致的想法是这样子吗？只是这样的想法会不会是这样子？你这样子把台积电给送走，我跟你讲。美国就觉得可知道可予取予求，就对跟你台湾会越要越多，这根本不是一个很好的事情。所以对于我们来讲，这是个损失。当然，刚才几位讲到跟选举是有关，当然有关。上次的选举啊，有几个州其实差距的都没有很多，1%多，2%多，啊，输了不是3%，3%，1%，比如像 Wisconsin 啦、佛罗里达啦、亚利桑那州。这三个州上次选举其实都很接近，可是这三个州的民调，从3月初以后的民调，基本上川普都输掉。3月初以前疫情没有那么严重的时候，他都赢；3月初以后他输掉。最近川普有点上来，拜登因为性骚扰有点下去啊。所以，但是呢，基本上还是拜登还是领先的，而且疫情看起来不容易解决。如果继续这样烧下去的话，我告诉你，我认为川普落选的机会会很大，所以川普现在挤了嘛，他当然要救投资的地方，当然选像上次 Wisconsin 红海到 Wisconsin 去投资，因为当时的州长是共和党的州长，没有想到投资完不久就被打败了，现在变成民主党在当州长嘛。那亚利桑那州呢？我们看了一下上次的选举的时候，川普是他得的票是48.7%，那他的对手希拉里只有45.1%。四月的中的一个民调，川普只剩下43%，拜登提升到52%。哇！你说川普挤不挤？
所以他当然很急啊，所以他当然能够压迫多少人去哪里投资，增加工作机会，对他来讲很重要。亚利桑那州的选举人票11张票，哎，他不是像南部什么2张票、3张票、4张票，11张票就可能要命了，要你的命呢，决定胜负。对啊，决定胜负啊，所以他以主要是选举的考量，所以最近的压迫大概很重，不仅他压迫，而且还透过民进党政府来压迫。我看美国的压迫，台积电就已经受不了了，民进党在压迫，而且民进党未来还要执政4年，而且民进党说狠是很狠的政党啊，你说张忠谋再厉害哪会不怕啊，对不对？张忠谋搞不好也不是完全不同意的，我跟你讲，如果张忠谋同意的话，台积电不会一直对抗且战且走拖了这么久，4天以前都还讲说看起来是不可能，4天以后就改变，所以要问郭正亮委员，就是说这4天来，民进党给了多大的压力，这个才是最重要的关键。我们应该这样说，我们要修改一下，不是民进党政府跟川普联手，是川普要求民进党政府过来帮我，叫他过来，大概变成这样了，变成这样了。